旨，查抄逆臣蓝玉府邸，一应人等全部拿下，押入诏狱。胆敢反抗，格杀勿论。我操！穿越成蓝衣一子了，还是马上要掉脑袋的那种。老朱为了捧朱允王，是真下死手啊！且慢！哼，小公子，你莫非想抗旨不成？不敢。但我大明太祖皇帝亲著大诰有云：民有沉冤，可持大诰，击登文谷，直诉天听。我负蓝玉之罪，未经三司会审，陛下亦未明示其降于天下。我身为义子，心有冤屈，欲依大诰之规死谏陛下。蒋指挥使，你要阻拦吗？大诰在此，你想试试陛下钢刀利否？墨儿，你义父，纵有万般不是，亦当由陛下明正典刑，而非不明不白死于狱中。今日孩儿便去敲那登文谷，求一个明白。纵死也无憾。笑话，死是不可能死的。他朱重八为了捧朱允文，要把跟蓝玉有关联的人都杀了，还要把将来威胁到朱允文的大臣都杀光、杀尽，妥妥的疯子。对待这样的疯子，能做的只有比他更疯。允文，你说这蓝玉该不该杀？蓝玉骄纵跋扈，手握重兵，对皇爷爷多有愿望，为了江山稳固，自当清除。只知清除，毫无担当与魄力，更无一丝帝王人心。咱的大明若交到你手上，堪忧啊！这雨夜竟有人击登文谷。陛下，奇事，天大的奇事！有一少年手持大诰，正于宫门外死期登文谷。哦，竟真有人信咱的大诰，甘死谏鸣冤。好，这说明咱的老百姓还信着咱这个皇帝，咱的江山尚有公道。只是陛下，那少年他自称是逆臣蓝玉的义子蓝墨，声称要为蓝玉鸣冤。什么？蓝玉的义子，混账东西！蓝玉结党营私，图谋不轨，罪证确凿。咱为了大明江山，为了允文将来能坐得稳，必须杀所有关联者，都得死，一个不留。小崽子蓝墨竟敢拿大诰来死谏，这是在打咱的脸，是在挑衅咱。好，他想死谏，咱成全他。传旨，将此人即刻剥去衣物，悬于宫门之外，食草。咱要让所有人看看为蓝玉鸣冤、挑衅咱的下场。逆贼余孽，咱给你这个机会，你不是要死谏吗？说，咱倒要听听你能吐出什么象牙来。陛下想听，好，那陛下今日就好好听听我这逆贼余孽的狂言。自马皇后崩逝，太子朱标故去，陛下你变了，变得多疑、暴虐，视人命如草芥。住口！你敢非议皇后和太子？非议，我说的是事实。你沉浸在丧妻丧子之痛中，便将这痛楚化为屠刀，挥向昔日并肩作战的兄弟。胡惟庸案牵连数万，空印案血流成河。如今这蓝玉案，你又要杀多少人？朱重八，你这不是雄主，这是暴君，是被痛苦和猜疑吞噬了的毒妇。咱杀的都是该杀之人，咱是为了大明江山永固，为了扫清奸佞。哼，好一个为了大明江山，好一个扫清奸佞。你扪心自问，蓝玉或许有错，但罪至抄家灭族吗？你不过是为你身后那位好圣孙扫清一切潜在的威胁。你怕你死了，朱允文压不住这些功勋卓主的老将。哼，你这不是在治国，你是在给朱允魂搞大扫除，用鲜血和头颅铺就他的皇位。胡说！允文他仁厚。仁厚？陛下，你真的相信一个仁厚之君能坐稳你杀出来的江山吗？你自己信吗？你若真信，何必如此大动干戈，不惜背上千古骂名也要杀尽功臣？你内心深处根本就是对他不放心。你失望，
你焦虑，所以你只能用最极端、最血腥的方式来填补你内心的不安和对他能力的怀疑。你为了朱允文铲除了一切你认为的威胁，确保他上位之路畅通无阻。那你有没有想过，你亲手交给他的有杀戮和猜疑？你就不怕他有样学样，看谁不顺眼就举起屠刀？就不怕这大明江山传到第一代，就因为他这人后下的无能和你留下的血腥手段，搞得人心尽失，宗宿相残，最终让大明二世而亡吗？你血口喷人！住口！住口！妖言惑众，诅咒大明！咱要杀了你！杀了你！姜环，杀了他！立刻，马上给咱砍了他的头！听说了吗？咱大明要亡国了！啥玩意儿？你可别胡说，这可是要掉脑袋的！不是我说的，是蓝墨说的。宫门外头可出了天大的热闹。啥热闹？这大雨天的，就刚才被抓进来那伙人里，就这个蓝墨，对，蓝玉的义子。他咋了？这小子是个狠人，拿着上尉的大诏，真把邓文谷给撬了，当着蒋指挥使的面说要死检，为蓝玉鸣冤。他不要命了？可不嘛！现在人被绑在宫门外头，陛下亲自看着呢。听说那小子疯了，居然敢当面骂陛下是暴君，说陛下为了皇太孙乱杀人，陛下当场就气疯了，直接下令砍喽。这会儿，估计鬼头刀都快举起来了吧？你说什么？陛下要杀蓝墨，不能杀，绝对不能杀！哟，国公爷，您自身都难保了，还操心您的义子呢？陛下金口玉言，要杀谁，那还不是一句话的事儿？放屁！你们懂个屁！快去告诉蒋环，刀下留人，立刻马上！则你们所有人都要人头落地，救足不保！哟，国公爷，您吓唬谁呢？一个将死的逆犯义子，还能翻了天不成？蒋指挥使会听我们的。听着，你去告诉蒋环，蓝墨的真实身份关乎国本，关乎大明江山社稷。若他今日人头落地，你们现在不去通报，待陛下知晓真相，今日所有参与行刑、知情不报者，有一个算一个，都得给咱大明的陪葬。咱蓝玉说到做到。把这个交给蒋环，让他立刻呈给陛下。快！若迟了，你们都得跟着完蛋。娘的，赌一把！你看着他们，我去禀报蒋大人。老朱，你这反应比我想的还大呀！20而亡戳肺管子了吧？可惜了，这波没赌赢。系统，金手指！妈的，穿越福利迟到可是要死人的！还愣着干什么？斩！刀下留人！参见陛下。蒋环，你想造反吗？陛下息怒，臣万万不敢。是诏谕急报，逆犯蓝玉称此子蓝墨身系天大的秘密，关乎国本，并让狱卒火呈上此物，说陛下见此物便知一切。臣恐真有惊天隐情，不敢不报。哼！这是雄鹰，这是咱雄鹰的贴身玉佩啊！蓝墨，是咱的好大孙朱雄鹰。花开又花谢花
不是吧，阿 Sir？ 朱重八这眼神几个意思？难道我这张大众脸像他哪个死的亲戚？你当真是雄鹰，咱以妖的大孙？皇爷爷，这是蓝玉的阴谋诡计，您可别信啊！这逆贼的义子怎么可能是我大哥？允文，你闭嘴！咱让你说话了吗？皇爷爷，您朱雄鹰，我是那个8岁就夭折的朱重八的好大孙朱雄鹰，开什么国际玩笑？呵呵，陛下，你气糊涂了还是眼花了？我是蓝墨，蓝玉的义子，逆贼余孽。你刚还要砍我头呢，朱雄鹰，你那早夭的好圣孙，我要真是他，我还能活到现在，还成了我义父的义子，这逻辑通吗？你觉得这合理吗？那这玉佩，这玉佩指不定是我义父从哪儿捡来的、偷来的，就是为了此刻保我一命。陛下你可千万别中了这拙劣的计策。不对，太巧了，蓝玉刚下狱他就跳出来死谏，咱刚要杀他，蓝玉就送来雄鹰的玉佩，世上哪有这般巧合？哼，说得对，区半块玉佩能证明什么？或许真是蓝玉这逆贼处心积虑，不知从何处寻来，就为了今日保下你这条小命，甚至图谋更深的祸心。对啊，陛下，这就是我义父逆臣蓝玉的垂死挣扎。你快杀了我吧，让我用这颗人头证明你的清白，证明你杀蓝玉杀得对，杀得好。让我下去，给朱雄鹰当兄弟。赶紧痛快点砍头吧！穿越碰到洪武后期的朱重八，我也真是他倒了血霉，懒得刚了，还不如赶紧重开，穿越个好地方呢。你给咱闭嘴！咱若真杀了可能是自己大孙的人，咱必定痛悔终生啊！像，太像了，不只是眉眼，是这骨子里的混账劲儿。可万一是蓝玉的阴谋，咱绝不能上当。江环，将他严密看押，没有咱的命令，任何人不得接近，更不得用刑。若有闪失，咱剐了你！臣遵旨。百家，咱要亲自问问蓝玉，问问他，到底从哪里得来的这玉佩？问问他，到底给咱准备了多大一个局？都给咱滚远点儿！蓝玉，咱问你，这玉佩你从何得来？说，是不是你处心积虑，早就找到了一个相貌相似之人，冒充咱那早夭的雄鹰，养在身边，就等着今日？等着咱要清理你们这些骄兵悍将的时候，用它来保命，甚至用来搅乱咱大明的江山。你好深的算计，好毒的野心！陛下，你竟然会这么想臣？臣蓝玉对天发誓，臣若有此心，叫臣天打雷劈，永世不得超生。发誓？哼，咱杀的那么多人里，发誓的多了去了。说，这玉佩到底怎么来的？陛下，你仔细看看那孩子，那眉眼，那神态，那凝折不弯的倔脾气，这活脱脱就是太子殿下和常氏的结合，更是像极了小时候的雄鹰啊！这倒是真的，可你要找人装像太容易了。你要是早憋着坏，随便找个人冒充咱大孙，又有啥难的？陛下，事到如今，臣也不想瞒了，臣都一一告诉你。快说！臣当年奉命巡查河南，有埋伏，遭遇刘匪袭击，在一处荒庙避雨时，发现一个重伤垂危的老和尚和一个奄奄一息的孩子。那老和尚临死前
将这半块玉佩塞给臣。皇长孙朱雄鹰说这孩子是洪武7年遭大难未死的皇长孙朱雄鹰。他说当年皇长孙并非简单天花冰死，而是遭了吕氏的毒手。幸得一位中仆冒死用染了天花的死鹰调包，才救出皇长孙。但皇长孙也因此大病一场，忘了前世。那中仆一路逃亡，最后自己剃度，将皇长孙扮成小沙弥躲藏，直至伤重不治。什么？吕氏毒手？臣当时惊骇欲绝，但看那孩子气度不凡，且这龙凤玉佩确乃宫内之物，宁可信其有，不可信其无啊！臣不敢声张，只好将他秘密带回府中，认为义子，改名蓝墨，严加保护，只想让他平安度过一生。臣深知陛下疼爱皇太孙，且事涉宫闱丑闻，臣不敢查，更不敢报。若非今日陛下要斩他，臣就是把这秘密带进棺材，也绝不会说出来。蓝月，你所言当真？若有半字虚言，你全家剥皮食草。臣愿受千刀万剐，只求陛下明察。那孩子他可能就是你日思夜想的亲大孙朱雄鹰，臣的亲后孙啊！吕氏，允文的生母，好一个温良恭俭让的太子赐妃！若蓝玉所言为真，咱竟然让毒杀咱大孙的仇人之子当了皇太孙！咱对不起表儿，对不起雄鹰，更对不起妹子啊！蒋还！臣在，即刻带人将吕氏给咱请到偏殿来，记住，不许惊动任何人，尤其是允文。臣明白。蒋指挥使，你好大的胆子，竟敢擅闯本宫寝殿！放上谕，请太子赐妃移步偏殿问话，得罪了。臣妾参见陛下，不知陛下深夜召臣妾前来，所为何事？这东西你可还认得？这似是雄鹰小时候的配饰，臣妾多年未见，陛下从何处寻得？哼，从何处寻得？从蓝玉义子一个叫蓝墨的少年身上。他说他是咱的大孙朱雄鹰。荒谬，绝无可能！雄鹰早夭是臣妾亲眼所见。陛下，这定是蓝玉的阴谋，他找了一个相似之人，妄图混淆天家血脉，其心可诛。咱也希望是阴谋，所以咱给你机会，说当年雄鹰夭折到底怎么回事？陛下明鉴，雄鹰染上天花，药石无灵，臣妾一时心痛如绞。臣妾若有半分害他之心，叫臣妾天打雷劈，死无葬身之地。发誓，你们一个个都会发誓。咱问你，雄鹰发病前后，你可有异常？臣妾没有，臣妾日夜侍奉在侧，天地可见。陛下若不信，
可传当年太医勾人对峙。你以为咱不敢？蒋环，臣在。即刻将吕氏宫中所有旧人全部秘密拿下，告诉他们吕氏谋害皇长孙，以人伏诛。现在开口揭发者，赏千金，赦无罪；知情不报者，同罪，凌迟处死，株连9族。遵旨。陛下，你不能！吕氏已死，陛下有旨，当年皇长孙之事，谁先说谁活命，享富贵，后说者死。陛下饶命！奴婢说，奴婢什么都说。是吕妃娘娘，是她让心腹老宫女将染了天花浓液的帕子混入了皇长孙的贴身衣物里。娘娘说皇长孙若没了，他的儿子允文殿下才有机会。奴婢这里还有当年娘娘赏赐让奴婢闭嘴的一支金簪，内侧刻着吕府印记，奴婢一直不敢用，藏到现在，求陛下饶命啊！毒妇，好一个毒妇！咱要杀了你，咱要将你碎尸万段！陛下，是那老宫女诬陷臣妾，臣妾是冤枉的。闭嘴！咱再问你最后一遍，认还是不认？你若认了，咱看在允文的面上，给你个痛快，保留他皇太孙之位；你若不认，咱现在就废了允文，将他贬为庶人，发配凤阳守陵。而你，咱会让你尝遍锦衣卫360道酷刑，求生不得，求死不能。臣妾认罪，是臣妾鬼迷心窍，求陛下不要牵连允文，他是你的亲孙子啊！传旨，吕氏德行有亏，即日起削去一切位分，打入冷宫最深处，派专人看守，非死不得出，任何人不得探视。宫中若有议论此事者，杀无赦。还有今日之事，若有一字泄露，所有知情者皆斩。吕氏真的下毒，朱雄英真是被害死的。那我这穿越，难道是魂穿到了本该死去的朱雄英身上？蓝玉说的是真的？我操，那这剧情也太刺激了吧！这样一来，我岂不是他朱重八的皇长孙？孩子，咱都查清楚了，吕氏那毒妇她认罪了，当年就是你被害了。是咱不好，是咱没护住你，让你流落在外，吃了这么多苦。你真是咱的大孙雄鹰啊！陛下查清楚了，证据确凿，不会又是什么一时兴起猜测吧？我可不想哪天又被绑上刑场砍头。不会，绝对不会。咱对天发誓，你就是咱的亲大孙，如假包换。雄鹰，你对小时候还有没有印象？比如你皇奶奶，她最疼你了。还有你爹，你小时候总喜欢骑在他脖子上。还有咱胡子长，你总喜欢揪咱胡子。哎呦！我操，真有印象！这身体的本能反应骗不了人，我他妈真是朱雄鹰！哼，有点模糊的影子罢了，说不定是义父蓝玉找人给我灌输的记忆呢。不可能，绝对不可能！这种血脉相连的感觉骗不了人。你看咱的眼睛，咱是你爷爷呀！回家吧，雄鹰，跟咱去认祖归宗。皇爷爷立刻昭告天下，恢复你的身份。你是咱大明最名正言顺的继承人。陛下，爷爷，您说认就认，那我这些年受的苦算什么？我义父蓝玉差点被您冤杀又算什么？咱会补偿你。至于蓝玉，他藏匿皇孙，其罪当诛。没有他，我早就死在那个荒庙了。没有他，就没有今天的我。他对我有救命之恩，更有养育之情。您想让我认祖归宗，可以，但第一个条件就是立刻释放我义父蓝玉，恢复他的名誉和爵位，否则一切免谈。
这小兔崽子，这倔脾气，真他妈是咱老朱家的种！你这是要跟爷爷讲条件？不是讲条件，是表明立场。放人，我是您孙子；不放，我依旧是逆贼余孽蓝墨。陛下，您选吧。放了蓝玉，这混小子真敢提！蓝玉案是咱一手推动，就是为了给允文扫清障碍，现在倒成了咱大孙的救命恩人，这叫什么事？可若不答应，看这混小子的倔样，他是真敢不认咱这个爷爷。妹子走了，彪儿走了，雄鹰是咱现在唯一的嫡亲血脉了。允文终究是庶出，且有其母必有其子，咱如今看他哪儿都不顺眼。罢了，江山终究要交到雄鹰手中，蓝玉是他舅公，又是功臣，有雄鹰压着，谅他也翻不起大浪。杀不杀已无关大局。好，咱答应你，咱这就下旨释放蓝玉，恢复他梁国公的爵位。空口无凭，我要看到义父安然无恙地走出诏狱，听到陛下昭告天下的旨意，届时我自然会认祖归宗。你这小子，咱是你爷爷，咱还能骗你不成？陛下，皇家无小事，还是按规矩来比较好。毕竟我刚差点成了刀下鬼。去，传咱口谕，诏狱里的蓝玉好生照看，不得用刑，等待后续旨意。奴婢遵旨。陛下三思啊！蓝玉骄横，党羽众多，若就此释放，恐生后患啊！且臣蒋桓在教咱做事，此一时彼一时，咱的话就是规矩。怎么，你想用咱当初的话来要挟斩？臣万万不敢，臣对陛下忠心耿耿。哼，咱知道你的心思，放心，你的功劳咱记着。锦衣卫指挥使的位子，你先让出来，去暗卫当个统领。你的儿子，咱许他一个锦衣卫千户的前程。臣谢主隆恩。皇爷爷，皇爷爷，孙儿听闻母妃她被打入冷宫了。皇爷爷，这一定是误会，求求您明察呀！你怎么会在这儿？允文，谁让你闯进来的？没规矩！皇爷爷，孙儿心急母妃，这死囚他怎么会在这儿？允文，蓝墨是你的大哥朱雄鹰，他没死，回来了。不可能，大哥他早就，这一定是假的。皇爷爷，您千万别被奸人蒙蔽啊！哦，皇太孙殿下就这么不希望我回来吗？允文，咱问你，你母妃谋害雄鹰之事，你可知情？孙儿不知，孙儿完全不知。母妃她温柔贤淑，怎会做出如此恶事？定是有人陷害。陷害？人证物证俱在，他自己都已认罪。看允文这惊慌失措的样子，就算当时不知，事后岂能毫无察觉？吕氏那般心思，岂会不为自己儿子谋划？允文，你太让咱失望了。有其母必有其子，你这般懦弱无能、是非不分，如何担当得起储君之位？咱看是要换人了。皇爷爷，孙儿冤枉，孙儿真的不知啊！求皇爷爷开恩，不要废了孙儿。闭嘴！咱意已决，即日起废黜朱允文皇太孙之位，降为怀王，即刻迁出东宫。不，皇爷爷。大孙，这下你可满意了？陛下圣心独断，与我何干？我还是那句话，见到义父平安，我自会认您这个爷爷。唉，梁国公，陛下有旨，请您出狱沐浴更衣，太医为您诊治伤势。陛下说了，之前皆是无误会，让您受委屈了。成功了，雄鹰的孩子，他真的认祖归宗了。哦，陛下圣明，不知我那义子蓝墨如何了？国公爷放心，蓝墨公子，很快您就会知道了。您先请吧。众卿家，今日咱有一件天大的喜事要昭告天下，咱的嫡长孙
已故太子朱标之嫡子于怀王朱雄英并未夭折，他流落民间多年，如今苍天庇佑，祖宗显灵，让咱找回来了。玉辉王没死，这当年不是都埋了吗？天佑大明，天佑大明啊！经咱查明，当年乃是吕氏毒害皇长孙，幸得钟璞舍命相救，才保住性命。后被梁国公蓝玉偶然所救，暗中抚养成人。蓝玉护驾有功，之前种种皆是误会。即日起官复原职，赐金帛抚慰。臣蓝玉谢陛下隆恩，陛下圣明。宣，咱的大孙朱雄英上殿。我操，这么多人！大型认亲现场加社死现场，忍住，不能给穿越者丢脸。雄英，快到爷爷身边来。孙儿朱雄英参见皇爷爷。好，好，回来就好。即日起，恢复你于怀王爵位，入住东宫。择日举行册封大典。皇上万岁！大孙啊，你看，爷爷答应你的事儿都办到了，蓝玉放了，官复原职了，允文也废了。你能不能再叫咱一声爷爷？爷，哎，爷爷，您看是不是该给我义父，我舅公蓝玉再多点赏赐压压惊？还有，我这东宫的人手，你这小子在这等着咱呢。这边搬。来，我捡到了。国公爷，各部官员送来贺礼，堆满库房，您看。收下，都收下。咱外甥孙是皇长孙，即将入主东宫，将来那就是，这点贺礼算什么？义父，我的舅公，刀刚离开脖子，血痂还没掉呢，就忘了天牢的饭啥味儿了。树大招风，锦衣卫新指挥使正没功劳呢，低调憋着。您真想庆贺，多去看看我那个没人疼没人爱的亲弟弟允腾，您懂事的好大儿外甥孙蓝墨。你们立刻把所有贺礼原封不动退回去，闭门谢客，谁来了也不见。府里所有人给咱夹起尾巴做人，谁敢在外头仗势欺人，咱扒了他的皮。国公爷，这是为何？闭嘴！你们快去，听大孙的，咱得听话，懂事。蓝玉啊，伤好些了，来找咱有事。陛下，臣今日去了东宫探望大孙殿下，殿下他关怀兄弟，问起了允文殿下和允通殿下的状况。允文咱已安置，允通他怎么了？在宫里好吃好喝，能有什么事？陛下，允腾殿下虽衣食无忧，但其生母常侍早逝，太子殿下又吕氏在时，对其多有苛待，宫中下人最是势利眼。如今吕氏虽废，但殿下性情孤僻怯懦，怕是受了委屈也不敢言啊。咱看你是好了伤疤忘了疼，又开始嚼舌根子。允通是咱孙子，咱能亏待他？下去。是。咱的孙子怎的如此畏缩？哟，爷爷您也来体验民间疾苦了。臭小子，怎么说话呢？我说错了，您看看允通，我亲弟弟，爹娘都没了，以前被恶毒后妈压着，现在后妈进去了，亲爷爷也依旧是不闻不问。您那些锦衣卫抓大臣的时候一抓一个准，就没告诉您亲孙子在宫里过得连有点脸面的太监都不如。也是，您多忙啊，忙着搞大案杀功臣，给宝贝允文铺路呢，哪有空关心这个小透明孙子？咱怎么不关心了？咱只是忘了哦。对，毕竟不是从小带在身边的，感情不深，可以理解。就像当年把我忘在荒庙里一样。咱没有，雄鹰，你行了，我也没指望您老泪纵横，深刻反省。
这样吧，以后允通跟我住东宫，我亲自教他读书认字，练武强身，省得哪天被人欺负死了都没人知道。您没意见吧？没意见，就按你说的办。咱到底是亏待了咱彪儿的嫡次子啊！咋？咱大明的圣孙，将来要继承江山的人，就看这个？不然呢？看您那本御制大号学习怎么剥皮食草？算了，口味太重，我怕做噩梦。混小子，咱来找你是有正事。咱想了很久，允文废了，你回来了，这储位已定。但咱那些儿子，尤其是你那些手握重兵的叔叔们，咱得替你想想办法。哦，爷爷您打算咋办？再来一波蓝玉案，把叔叔们也一锅烩了？给您宝贝大孙我把路铺得干干净净，连颗石子都没有。放屁！那是咱亲儿子，咱能那么干吗？那您是想？咱想着是不是该召几个年长的藩王回京，比如你二叔、三叔、四叔，让他们见见你，也安安他们的心。召四叔回来，这个好。你好像对你四叔特别感兴趣。那当然，四叔朱棣，文武双全，雄才大略，镇守北平，打得北元屁滚尿流，那可是咱大明真正的赛王，厉害得很。哦，你倒是了解。那你觉得咱把你四叔叫回来，然后呢？然后爷爷您干脆直接点，把这皇位传给他得了。咱的大孙，你胡咧咧说什么呢？孙儿没胡说，爷爷，我看四叔比朱允文强100倍，比我也暂时强那么一点点。他当皇帝，大明肯定更牛。我穿越大明是真对当皇帝没啥兴趣，躺平才是我的终极目标，谁懂啊？不可能！大孙，你别胡说八道，荒谬！老大一脉在此，岂能传于老四？嫡长子继承，这是祖制，是根本。你瞎说什么混账话？爷爷您急啥？我就随口一说，您不就是怕叔叔们势力大，将来我不服众吗？但您想想，您杀光了能臣悍将，留给朱允文一群绵羊，就能保住江山了，还不如留个厉害点的叔叔，既能镇场子，说不定还能把大明带向新高度呢。绝无可能，储位只能是你的，此事休要再提。爷爷，其实吧，我昨晚做了个特别长的梦，梦见一个白胡子老神仙，他跟我说了好多咱大明后面的事儿。仙人托梦，仙人说什么了？老神仙说啊，要是按原来的命数走，我早就死了。然后您呢，为了捧朱允文上位，杀了好多功臣，结果朱允文刚一登基，屁股还没坐热呢，就急着削藩，把他那些叔叔往死里蹬。结果呢，把我四叔朱棣逼急了，直接扯旗造反了，叫什么靖难之患，打了好几年，尸山血海啊！什么？最后我四叔愣是把朱允文给推翻了，自己当了皇帝，年号好像叫什么永乐。对，永乐大帝。老神仙说，四叔在位的时候，五征漠北，修撰据典，万国来朝，牛得一塌糊涂，堪称大明第2帝。老四造反，靖难，永乐大帝，大明第2帝。对啊，这大明第1帝自然就是您老了。不过您看您老这眼光是真不咋地，非选个能把自家叔叔逼反的孙子干嘛？还不如直接传给我四叔呢，至少人家是真牛。哦，对了，老神仙还说您死后庙号叫太祖，四叔死后庙号叫成祖，反正听着就挺厉害。允文削藩，逼反老四，老四成了永乐大帝，这难道才是咱大明真正的命数？咱差点酿成大祸！不可能，绝对不可能！可如果咱真的扶朱允文当皇帝了，咱大孙说的怕是有很大可能会发生啊！咱的好大孙，你快告诉爷爷，你都是骗爷爷的，对不对？咱的好大孙，你快告诉爷爷，你都是骗爷爷的，对不对？老四他怎么可能造反？允文再不对，也是他亲侄子呀！爷爷梦是这么说的，老神仙说，要不是被逼到绝路上，四叔也不会走那一步。说到底，还是您选的继承人太菜，手段又太急，自己把自己作死了。不行，咱不能让这种事发生。既然知道了，就不能留后患。宋忠，属下在。等等，你又想干嘛？把我四叔叫回来砍了？不然呢？等他将来造反吗？我的爷爷，您这脑子怎么就不会转弯呢？我现在没死，我回来了。
朱允文被您废了，未来已经改了，四叔还有什么理由造反？他脑子被驴踢了，放着安稳王爷不当，非要冒着诛九族的危险跟亲侄子抢皇位。可你四叔他，您现在杀他，才是逼他部下狗急跳墙，才是真正给大明埋祸根。您能不能别总想着用杀人解决问题？血压不高吗？那万一你四叔他还有野心呢？所以您得让我这个正牌储君立起来啊！我要是文武双全，德才兼备，叔叔们拥护还来不及，谁会跟着他造反？问题根源在您这儿，您别老甩锅。乖孙儿，那你说咋办吧？简单，第一，您别再动不动就起杀心，尤其对自家人。第二，赶紧把我培养成一个人见人爱、花见花开、叔叔见了都服气的优秀储君。第三，对我弟弟朱允通好点。允通他性子那么弱，那是被吕氏和宫里人压抑的。您信不信？允通聪明着呢，就是没人教没人疼才变成这样。您再不管，好好一个孙子真就废了，到时候您又得后悔。真的。过来，允通，给皇爷爷背一段大学第1章听听。大哥，我……咱就这么吓人吗？不然呢？您平时除了考教功课骂人，关心过他吃没吃饱、穿没穿暖、开不开心吗？您自个儿想想，允通长这么大，您抱过他几次？咱允通啊，到皇爷爷这儿来，让皇爷爷好好看看你。允通，背吧，背错了也没事，哥在呢。大学之道，在明明德，在兴民，在止于至善。物有本末，事有终始，知所先后，则近道矣。哟，背得挺熟。那允通，你可知其意？意思是，大学的宗旨在于弘扬光明正大的品德，在于使人弃旧图新，在于使人达到最完善的境界。每样东西都有根本有枝末，每件事情都有开始有终结。明白了这本末始终的道理，就接近事物发展的规律了。好，说得好，咱的允通竟如此聪慧，咱以前怎么就没发现？因为您眼里只有朱允文呗。现在发现也不晚，爷爷，以后对允通好点儿，他也是您亲孙子，是我异母同胞的亲弟弟。咱知道了，是咱的错。雄鹰、允通，爷爷以后一定好好补偿你们。这大明江山终究要靠你们兄弟俩撑起来。看来咱真的老了，眼也瞎了。好在老天把雄鹰给咱送回来了。这真是雄鹰，没死，也太巧了。老爷子不会是找了个像的来糊弄人，好名正言顺废了允文吧？此子眼神锐利，神态自若，不像普通人，但真假仍需观察。爹，北原残余虽已溃散，但小股骑兵时常骚扰边境，劫掠百姓，边患犹在。是啊，爹，陕西那边也有流寇作乱，脚不胜脚。爹，山西卫所兵备有些松弛，还需加紧操练。雄鹰，咱的好大孙，你怎么看？二叔、三叔，所言的流寇兵备乃内政问题，需整饬吏治，加强巡检，推行民兵联防，恢复生产，百姓有饭吃，自然不作乱。卫所训练需考核将领，优赏劣汰。至于四叔所说的北原边患，小股骑兵来袭，因其来去如风，我大军出动则号粮号饷，不动则边境不宁。雄鹰，你继续说。孙儿以为可组建数支精锐骑兵小队，配以双马甚至3马，常年巡边，敌来则击，敌退不追，以游击对游击。妙啊，侄儿。还有呢？同时，在边境线则简要处多建烽燧堡垒，屯驻少量精兵，相互支援，形成预警和防御网络。再辅以经济手段，开放部分边市，让草原部落能换到粮食布匹，减少他们因生存而劫掠的动机。太孙殿下所言，深得边防精髓，尤其是以精锐小队对抗游击，以及开放边市之策，实在是高。没想到大侄儿竟有如此见识，二叔佩服。看来大哥在天有灵啊！
爹圣明，立雄鹰为太孙，乃大明之福。儿子必定尽心竭力，辅佐太孙镇守边陲。老四愿为大明永镇北疆。好，咱等会儿，老四，你愿永镇北疆，心里就真没点别的想法？咱听说你在北平颇得民勤军心啊，私下里有没有人撺掇你争一争那不该你想的位置？爹明鉴，儿子绝无二心。北平军民爱戴，乃是因为儿子谨遵爹教诲，恪尽职守，保境于民。儿子对天发誓，若有半分不臣之心，天打雷劈，不得好死。雄鹰的梦，靖难永乐大帝，咱今天必须问个明白。哦，是吗？可咱怎么觉得你心里不服气呢？尤其是咱之前立允文的时候，儿子不敢。立储乃爹圣心独断，儿子唯有遵从，绝无怨言。哼，朱老四，你好好看着咱的眼睛说。我靠，老朱来真的！四叔你可挺住，千万别承认。爹，儿子可以对娘在天之灵起誓。儿子或许曾觉得允文侄儿性子软，难当大任，但儿子从未想过取而代之。大哥在世时对儿子诸多照拂，儿子敬他爱他，岂会窥伺他的江山？儿子镇守北平，驱逐鞑虏，所为者一是尽人子之孝，为爹分忧；二是尽人臣之忠，保大明安宁。若有一字虚言，叫儿子死无全尸。哼，说的比唱的好听。咱可是听说你在北平被人称作燕王万岁，绝无此事，定是宵小之徒构陷，或是军中粗汉奏罪胡言乱语。儿子若听到，定严惩不贷。爹若不信，可派锦衣卫详查。儿子若有半句遮掩，甘受千刀万剐。爷爷，您差不多得了。四叔要真有那心思，还能跪在这儿跟您表忠心？早学汉王朱高煦，早学历史上那些藩王做准备去了。再说了，您看看四叔这黑眼圈，这被风沙吹糙的脸，一看就是常年在外风吹日晒，给您老守大门累的。有这样的忠臣良将，模范儿子，您不安慰奖赏就算了，还疑神疑鬼，多让人寒心啊！您要是把四叔吓出个好歹，北边猿人打过来，您亲自上去扛啊！咱这不是防患于未然吗？这大侄子说话虽冲，却是在救我。这份心胸气度，竟有几分大哥当年的影子。若是由他继承大统，我朱棣心服口服。爹，太孙殿下明鉴，儿子之心天地可表，此生唯愿做大明的塞王屏障，绝无他念。罢了，老四起来吧，咱信你这一回。雄鹰说的对，未来已变，或许那梦只是梦吧。老四确实是最像咱、最能打的儿子，杀之可惜，亦含天下人之心。谢爹信任，好好镇守你的北平，替咱，也替你大侄子看好北大门。儿子遵旨。爷爷，话说回来了，您就让四叔这么一辈子老老实实守北疆，是不是有点太浪费人才了？你又想干嘛？咱告诉你，储位是你的，谁也别想动。老四自己都说没想法了。大侄子，四叔我真的没反心呐。你们都想哪儿去了？我是说，四叔这么能打，就用来被动防守，太憋屈了。格局能不能打开点儿？大侄子的意思是，人人残余当然要打，但不是终点。咱们的眼光得放长远点，比如倭寇那边老是骚扰沿海，烦不烦？比如南洋那些香料岛屿，眼馋不眼馋？再比如，听说极西之地也有些国家富得流油，四叔这身打仗的本事只用来守家，岂不是杀鸡用牛刀？大侄儿，你懂我。若是粮饷充足，兵精将广，我必定。停！打住！你们叔侄俩一唱一和想干嘛？打仗不要钱啊？国库啥情况你们不知道吗？穷的都快跑老鼠了，还南洋，还极西之地，咱看你们是想屁吃？仗说得清楚，洪武初年到现在打了多少仗？北伐、平西南、剿倭寇，哪一次不是把国库打得空空如也？如今好不容易消停几年，百姓刚能吃上饭，你们又想兴兵，那是要耗天下民力国本的，不行，绝对不行！爹说的是儿子欠考虑了。爷爷，您这话说的好像咱们大明就得一直穷下去似的，合着您老人家就甘心守着这穷家底过活，不想给儿孙留个金山银山？谁不想有钱？可钱从哪儿来？加重赋税，那是逼百姓造反；又或者学那蒙冤滥发纸钞，那是自取灭亡。咱能有什么办法？爷爷，您就是思路没打开，挣钱的路子千万条，不一定非得从老百姓牙缝里抠啊。不从百姓那儿来，
难道天上能掉馅饼？嘿，您还真说对了，有些钱就跟白捡差不多。大侄子，快说说怎么个白捡法？首先，盐，现在的盐政漏洞百出，官盐价高质差，私盐泛滥。咱们可以改革盐政，引入盐引竞争机制，让大商人花钱买资格运销盐，朝廷坐收巨利，还能保证盐价稳定，质量提升。盐引有点意思，继续说。第二，海禁，您老人家搞海禁是怕倭寇和张士诚余孽，但一刀切太亏了。咱们可以组建强大的大明水师，肃清海域，然后开放几个港口，允许官方许可的商队出海贸易。爷爷，您想想，咱们的瓷器、丝绸、茶叶在海外可是价比黄金，用这些海外老外眼里稀罕的玩意儿换回真金白银、香料宝石，这不比种地来钱快？妙啊！若有强大水师，我愿领兵为大明肃清海疆，为商队护航。其三就简单了，挖矿。您老人家怕矿工聚集生事，很多矿都封了，但咱们可以派军队监管，规模化开采，尤其是银矿、铜矿，那可是实实在在的钱。这是个好法子呀，咱怎么没想到呢？其四，搞点皇家垄断的奢侈品生意，比如高度数的美酒、精美的玻璃器皿、新奇的钟表，专赚达官贵人和外国使团的钱。他们有钱，不赚白不赚。盐、海、矿、商，大孙，这真能行？不会出乱子吗？只要制定好严格的规矩，派得力且廉洁的人去管，乱不了。而且这些事儿做起来，还能吸纳大量流民就业。社会稳定，税收增加，一举多得。到时候国库充盈，军费还是问题吗？要真是国库充盈，咱肯定不会抠抠搜搜了。到时别说养四叔一支精锐骑兵了，就是再造几支无敌舰队，横扫四海也不是梦啊！爷爷，您就说这钱搞不搞？哈哈哈哈！搞，必须搞！娘的，原来钱还能这么挣！咱的好大孙。你真是老天爷赐给大明的宝贝疙瘩呀！快，仔细跟爷爷说说，那盐引到底怎么搞，水师怎么建？爷爷您别急啊，这盐引改革其实说白了就是招标。招标？对，比如两淮盐场年产盐100万只，咱就别让官府自己卖，又贵又烂还亏本了。咱把这100万引的销售资格明码标价，公开让各地有实力、有信誉的大商人来竞价购买，价高者得。他们买了盐引，就有了去指定盐场提货，在指定区域销售的权利。我操！如此一来，朝廷坐收巨利，还能筛选出最有实力的商人，避免了小利贪污和中饱私囊。没错，而且咱们规定盐引不得私下转卖，违者重罚，这样就能稳住盐价。朝廷还能成立一个盐铁司，专门监督盐的质量和销售，谁卖劣质盐，直接取消资格，抄家问罪。如此一来，既能保证老百姓吃上便宜好盐，朝廷又能赚得盆满钵满。这法子，咱当年怎么没想到？光知道防着官吏贪，没想到让商人争着送钱。您老那会儿光想着怎么剥皮食草了，哪懂市场经济啊？妙，太妙了！老四，你回去就给咱好好练兵，等咱大孙把钱搞来了，你的舰队、你的骑兵要多少有多少，给咱往死里打，打出个日月所照，皆为明土。爹，您就瞧好吧。哈哈哈哈！咱的好大孙真是点石成金啊！哈哈哈！照这个势头，用不了几年，咱大明就能富得流油。这俩小子又跑哪儿鼓捣去了？回陛下，太孙殿下和朱允彤殿下此时在工部的大明科学院。科学院，走，跟咱看看去。成功了，允通，你真是个天才！大哥，按照你给的图纸和数据，这唐压和射程应该还能再提升。啥东西成功了？让咱瞧瞧。啊，这是炮，咋长这模样？爷爷，这叫红武大将军炮。允通，根据我的思路改进的，射程是现有红衣大炮的2倍，精度更高，还更轻便。多少？2倍！黄爷爷，还有这个是大哥说的宝船设计图，采用新式龙骨和水密隔舱设计，更大更稳，能抗风浪，载货更多，还能安装更多火炮。这是大哥说的碎发枪草图，不用火绳，下雨天也能用，射速更快。
这是咱那个畏畏缩缩的孙子允彤，咋变得这么厉害了？这说的都是啥？咱咋一半听不懂？但感觉好厉害。允彤，这些都是你弄出来的？是大哥教我原理，我就试着做出来。爷爷，允彤在格物制造方面是百年难遇的天才，一点就通，举一反三。我这科学院院长就是个名头，他才是顶梁柱。好小子，真给咱老朱家长脸。以前是爷爷忽略你了，以后你们这科学院要人给人，要钱给钱，咱支持你们。雄鹰归来，允彤开窍，天佑大明，天佑大明啊！咱还愁什么江山不稳？爹，大侄子，听说你们搞出好东西了。允彤也在。这炮，这船，我的亲娘啊！这要是给我的舰队装上，爹，儿臣请旨。水师已初步练成，请求即日南下，肃清海盗，为商队护航，扬我大明国威。准了！哈哈哈哈哈哈！老四，放开手脚干，让那些藩邦蛮夷瞧瞧什么叫天朝上国。雄鹰也快17了，这年纪彪儿都快当爹了。如今储君之位已定，国本稳固，但这东宫是不是也太冷清了点儿？缺个太孙妃呀，得赶紧开枝散叶。雄鹰啊，过来，爷爷有好事跟你说。爷爷，要是批银子的事儿，找允通，他管账；要是又想让我去听那群老夫子讲经免谈，我头疼。不是那些，是喜事，天大的喜事。你又想把哪个功臣的女儿塞给我？先说好，我不要。嘿，你这孩子，男大当婚，女大当嫁。你看你四叔娃都好几个了，你这东宫没个女主人像话吗？咱跟你讲，魏国公徐达家的长孙女，知书达理，将门虎女，跟你正相配。还有常家住，爷爷，我才多大呀？放在我们那儿，我是说，我现在一心搞钱搞科技振兴大明，没空谈情说爱。胡闹！成家立业，先成家后立业。娶了媳妇儿耽误你搞钱了，还能有人帮你管着东宫？我不要，这是包办婚姻，没有感情的婚姻就是耍流氓。我要自由恋爱。啥？包办自由恋爱？这都什么混账话？婚姻大事，父母之命，媒妁之言，天经地义。那是老黄历了，爷爷，您 out 了。感情这事儿得讲究你情我愿，看对眼才行。强扭的瓜不甜，瓜甜不甜，扭下来吃了才知道。咱是你爷爷，咱还能害你不成？反正我不娶，您再逼我，我就带允通离家出走，去南阳搞科研去。大哥，去南阳的话，能不能带上我的新式望远镜和6分仪？那边星象观测条件可能更好。你们这两个小兔崽子，想气死咱是不是？爷爷，您消消气。这样，我跟您打个赌，3年，给我3年时间，我把大明国库再翻一番，让海军战舰遍布四海，让科学院成果遍地开花。到时候，要是还没有遇到我心仪的女子，您再说媒，我绝无二话。3年，国库再翻一番，不是你小子画饼画到咱头上来了？做不到任您处置，但这3年内，您不能再提娶媳妇的事。好，咱就给你3年。3年后，你要是没做到，就乖乖的给咱娶了徐家的丫头，不然，咱把你绑进洞房。3年，够了够了，到时候说不定我能做出宇宙飞船溜告呢。结婚，达妹。陛下，山东、河南奏报，今岁严冬酷烈，开春又逢大旱，麦苗枯死甚重，恐夏收无望，灾民流离失所者已达数10万之众，请陛下速拨钱粮赈济。慌什么？咱大明如今国库充盈，还怕这点天灾？传旨，即刻从周边粮仓调粮，开设粥棚，绝不能让一个百姓饿死。所需钱粮，从咱的内库和国库直接拨付。陛下圣明。爷爷，赈济灾民乃治标，孙儿有一法，或可治本，让我大明百姓从此再无饥统之忧。哦，大孙又有何妙计？快跟咱说说。孙儿近日得天所授，得3种祥瑞仙种，此3种仙种耐寒耐旱，不择地利，亩产
可达1000斤以上。猛产1000斤，太孙殿下，此事关乎国本，万万不可戏言。自古良田肥地，精耕细作，猛产不过2、3担，约300斤，1000斤闻所未闻。怕是些奇技灵巧之物，未必能果腹啊！放屁！太孙殿下所言岂有虚妄？你们没见过，不代表没有。老夫第一个信，太孙殿下说猛产1000斤，那就必定只多不少。都给咱闭嘴！雄鹰仙种何在？孙儿已命人在黄庄试中了一计，今日恰可收获，请爷爷与诸位大臣一步一关。开挖，称重，给咱当着所有人的面弄清楚了。陛下，神了，神了啊！这一株怕是就有好几斤。土豆，亩产1200斤；红薯，亩产1500斤；玉米，亩产800斤。且其杆叶亦可做饲料。这天佑大明，天佑大明啊！雄鹰，你真是咱大明的祥瑞，是万民之福。陛下万岁！太孙殿下千岁！祥瑞降世，大明万万年！爷爷，您这表情不像有好事，又想给我塞谁家闺女？臭小子，就不能想点好的？咱是想说，你看，如今国库有钱，百姓安居，外患渐平，连饿肚子的问题都快让你解决了。咱老了也累了，这皇位咱想早点传给你，咱也学学古人，当个太上皇，享享清福，含饴弄孙，催你生重孙子，你看咋样？别，爷爷，您可千万别想不开。咋了？皇帝宝座，天下人梦寐以求，你小子还不乐意了？乐意啥呀？每天起得比鸡早，睡得比狗晚，干得比牛多，还得防着这个盯着那个，一不小心就被史官骂昏君。哪有我现在当太孙舒服？有钱有闲有项目，出了事还有您顶着我，怕啥？开玩笑，当了皇帝还能这么自由自在搞科研怼爷爷，不得被那群言官烦死？你这小子，哪有这么嫌弃皇位的？爷爷，您看看您，身体硬朗，吃嘛嘛香，骂起人来中气十足，一看就是再为大明奋斗20年都没问题。现在退位，那不是纯属浪费人才吗？老朱同志，您要发挥余热，站好最后一班岗，这大明 CEO 的职位非你莫属。大孙啊，可咱真的想含饴弄孙，简单啊！您看允通多可爱一技术宅，您多去科学院关心关心他的项目，保证比带娃有趣。再说了，您现在就退，舍得把这好不容易攒下的家业交给一个懒散的孙子挥霍？你管！所以啊，您得再辛苦几年，帮我盯着点，再多攒点家底，等我玩够，等我成熟稳重点再接班嘛。你呀你，滑头，罢了，咱就再替你扛几年。搞定！赶紧给老朱定个养生计划，太极拳练起来，保健品、太医院滋补方子喝起来，卷，必须让他卷起来，退休不存在的。慢着，皇位可以缓，这婚事……爷爷，科学院那边燧发枪好像炸膛了，我去看看。臭小子，你又给咱来这套！站住！咱跟你说，徐家那小丫头是真不错。允腾，走，跟哥出去散散心，这地方没法待了。大哥，等我算完这个公式。算个屁！再算你哥我就要被算进洞房了。溜了。允通啊，你看这人间烟火多热闹！你说你以后长大了想找个什么样的媳妇儿？大哥，我还小，我听大哥和黄爷爷的安排。造孽啊！万恶的旧社会，摧残祖国花朵。有人落水了，快救人啊！愣着干嘛？下去救人！是。这边。还有气，来，让开，人工呼吸。这可是为了救人，绝对没有别的想法。
公子救命之恩。哟，还是个女扮男装的，哪家的？怎么掉河里了？小女子名叫菊，乃海外倭国商人之女，随父来大明经商，不料遭遇仇家，父亲被害，我一路逃亡，不慎落水。倭国商人之女，你这口音和气质可不像普通商人啊。倭国皇室才能用的纹饰，你是倭国皇室，倭国公主，哼，有点意思。救命之恩，当以身相许，听过没？公子，你……不过嘛，给我当媳妇儿就算了，给我当个端茶送水、捶腿捏肩的贴身侍女，怎么样？包吃包住，工作轻松，还绝对安全。大明境内没人敢动你。菊愿意，谢主人收留。嘿嘿，后世小日子欠的债，先收点利息。皇室公主当洗脚婢，这牌面。嘿嘿嘿嘿。这又是哪一出？咱就催个婚，你直接给咱捡个姑娘回来，还是个倭国人。爷爷您想多了，她叫菊，倭国上一任国王的女儿，现在是被追杀的落难公主。我看她可怜，捡回来给您孙儿我当洗脚丫鬟的。胡闹！堂堂大明太孙用一个倭国公主当丫鬟，成何体统？你要真喜欢那个侧妃也……打住！爷爷，倭国女人玩玩可以，想进我老朱家大门，绝无可能。他们只配当丫鬟。雄鹰，你咋对东瀛敌意这么大？那不过是个弹丸小国，年年称臣纳贡。弹丸小国，爷爷，您可知在我梦中那老神仙所示未来？什么？竟有此事？岂有此理？算了，爷爷您先息怒。灭肯定要灭，但不是现在，也不是简单的灭，就好好看着，看您的好大孙如何以科技、经贸、文教与强军之力，扬华夏风华，让大明威仪传遍四海八方，这才是真正的大明天下无敌。好，咱就看着咱的好大孙开创着亘古未有的煌煌盛世。咱这把老骨头就再替你撑几年。爷爷还是那句话，你要钱给钱，要人给人，给咱放开了干。嘻嘻，得令。不过爷爷，这催婚的事儿还嘻嘻呢？不嘻嘻，一天天净知道傻乐呵。行了，滚！3年之约照旧，在这之前咱再也不提了。赶紧带着你的倭国丫鬟去折腾你的全球大业去。好嘞，菊跟上，给本太孙换拖鞋去。嗨。蓝墨带着小丫鬟，哼着小歌走向远方，身后是笑容欣慰的朱元璋和巨大巍峨的紫禁城。阳光洒下，